可恶，海军士官长铁棒打狗。我是外交警察。大概1.3公分呢，哈，爬了耶，一个深度了，深度，看其他一些副作用发生，可能还是要观察至少72小时了，哈。海军营区发生虐狗事件，151舰队481核群艇艇长蔡姓士官长，车子刚考完漆，前天他发现停在营区内的车子被刮花，并有狗爪痕迹，怀疑是狗狗阿水做的，竟要士兵把阿水抓来用铁棒教训。他接着要士兵把阿水丢弃到海边，被部队军官得知，及时救回。然后第一个时间，他没有把狗带去医院，那我们协会要求说，还是要送我们的医院做进一步的检查，因为毕竟头部的伤害也没有办法马上看到他有没有受伤嘛，怕说以后他有脑震荡，有生命危险。高雄市动保处昨天约谈这名士官长，他坦诚一时情绪失控，将被开罚。海军司令部也表示会行政惩处。这边呼吁大家，你就算你不喜欢他，你可能也不能去伤害他，伤害他是有法则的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